男人即将被富豪从直升机上丢下去，但他不仅不慌，还说富豪死期将至。About what the big guy's gonna do to you? 大块头是谁？是身高1.9米、体重300斤的前任调查员杰克。杰克一收到队友死讯，立马就去准备了一堆好家伙。他有3个队友遇害，1个队友失踪。虽然大漂亮他们觉得斯旺肯定还活着，但杰克就是认为斯旺也死了，因为斯旺很在乎他的狗。如果斯旺活着，不可能任由他的狗被饿死。为了查清真凶，杰克不惜回到纽约。之前他揍了纽约一名光头警探，这次回来那个光头一定会来找他。杰克懒得反抗，反正老奥也算半个律师，他让老奥和他一起进了趟局子，想要快点处理和光头的纠纷。谁知光头并不是来找他算账的，而是想要和他合作。光头一直在调查弗朗茨等人的案件，可他掌握的资料有限，所以想要和杰克信息共享。他们有着一样的目标，杰克当然不会拒绝。光头说他已经找到了一个嫌疑人，之前他们搜查过弗朗茨的工作室，并找到了打印机里的存储卡。技术人员恢复之后，发现打印列队中有一项未完成的工作，光头让人将其打印出来，不料那竟是一张恐怖分子的资料。资料上名为马哈的男人是恐怖组织的武器经纪人。弗朗茨死前曾拜托另外2个队友帮忙调查东西，看来他要查的多半就是这个马哈了。马哈没有留下任何照片，并且经常使用化名。杰克想起他们在弗朗茨 U 盘里看到的资料，里面就有马哈的化名首字母。当时他们搞不懂那是什么意思，现在联合光头的资料仔细分析，杰克猜测这个人的真名极有可能不叫马哈。杰克写下了一堆他认为的真名，并让光头着手去调查。之前他一直以为弗朗茨他们是被卷入了赌博骗局，谁知他们竟然是卷入了恐怖主义的案子，这是牵涉甚广，稍有不慎就会面临性命之忧。但杰克不准备放弃，谁杀害了他的队友，他要让对方百倍偿还。与此同时，大漂亮和黑妹也来到了一家名为新时代的公司。之前跟踪杰克的杀手留下了一张停车通行证，上面的章就是新时代。大漂亮他们来查询那辆车的信息，可得到的结果并不像他们想的那样。He's not an employee. He was here for an interview. Interview for what? Apparently he runs an office maintenance company, washing windows, waxing floors, that kind of thing. We didn't hire him. It was too small an operation for our needs, but his resume was still on file, with his address. 黑妹不确定这个工作人员说的是否属实，但事情的真相无非就2个：第一，杀手是被新时代公司雇佣的；第二，杀手真的只是单纯的去新时代公司面了个试。现在他们没时间去查那个杀手，当务之急是先抓到那个化名为马哈的恐怖分子。大漂亮连夜分析了弗朗茨 U 盘里的资料，终于想通了一个非常关键的点。What kind of somethings were they counting? 而另一边，光头也带来了一个好消息，他从那些化名中找到了一个最有可能是恐怖分子。他叫山炮，1个小时前刚买了一张从丹佛飞肯尼迪的机票，看来这山炮就是他们要找的人了。只要在机场布置好埋伏，就能把山炮抓捕归案。光头安排好了一切，可惜他没料到山炮的警觉性如此之强，他只是看了一眼就知道自己被盯上了，于是他丢掉了机票等证件，并故意去撞了一个人。他发现对方的行李箱是空的，便肯定这些人是等着抓他的警察。山炮火速乘车离开，然后给富豪打去电话，这富豪就是杀害杰克队友的人。他似乎交给了山炮一个什么任务，但现在山炮的身份曝光，除非他们想到别的办法，不然没法再进行下一步。山炮的脑子很好使，他看到路边的整形广告，心里顿时就有了主意。杰克他们没能抓到山炮，只能从杀手那边下手。杀手死得太快，没留下任何信息，他们只能前往杀手的家查找资料，以防万一。杰克进去前还丢了个自制炸弹。杀手还有同伙，身经百战的110小组3、2下就解决了现场。发现有人驾车逃离，杰克抡起椅子就砸了出去。逃跑的胖子被迫停在路边，杰克冲过去就是一顿逼问，可惜还没问出个什么，这人就被他吓出了心脏病。好在杰克看到了他的证件，这人是新时代的工作人员，看来杀手就是新时代派去的人。杰克队友们的死和新时代脱不了关系，杰克不想再等。当天晚上，他就带着老奥他们冲进了新时代。他们戴上头套，搜刮走了里面所有的资料。临走时，杰克还拿走了墙上的一张集体照。事后，他们来到一栋废弃大楼，杰克直接拿出那张照片给大家看。No fucking way. Holy shit, it's Swan. He was working at New Age with the people who've been trying to kill us. 他让大家全力调查斯旺和新时代的一切事情。老奥查出斯旺在新时代的身份是安全总监助理，他觉得斯旺和新时代是一伙的，但杰克坚决不信斯旺是那种人。
他们查了整整一夜，天亮时，黑妹终于在弗朗茨留下的 U 盘里找到了和斯旺有关的内容。斯旺是新时代的安全总监助理，按理说他的一切电子邮件都要抄送给他的上司和其他人，可他隐藏了几封邮件，并且悄悄将其抄送给了杰克的老朋友马洛他们。He wrote, I was listening to an album the other day. Thought you might like it. Jimi Hendrix. Axis, Bold as Love. The sixth song is amazing. Take a listen. Tell me what you think. Swan hated Hendrix. Anything with hard guitar. No Skinner, no Hendrix, no Zeppelin, no Who. 大家觉得斯旺可能是在给马洛他们传递什么暗号？大漂亮查到亨德里克斯专辑的第6首歌叫《小翅膀》。听到这里，杰克突然就想到一件事：联邦国防项目有份文件的项目名就叫《小翅膀》，看来这就是斯旺要告诉马洛他们的事情。小翅膀是新时代签下的最大合同，新时代曾对参议院拉沃伊保证会让他获得国会选票，条件是拉沃伊让小翅膀变成现实。看来拉沃伊和新时代才是一伙的。而斯旺是不是良民还得暂时打个问号。众人决定先从拉沃伊那里查起，但拉沃伊是参议院，他们根本无法接近对方。老奥说他们可以从拉沃伊的手下查起，毕竟很多事情拉沃伊肯定不会亲自接手。老奥对这方面的人员很了解，他打算带大家去波士顿找拉沃伊手下。出发前，杰克突然想起了一件事：以前斯旺在部队里手脚并不算干净，他经常抱怨毒枭挣的比他们挣得多，有一次甚至藏起了1公斤的面粉。当时他说是不小心掉在车里的，所以杰克就没有跟他计较。可现在想起来，也许斯旺一直不是杰克想象的那么正直。出发前往波士顿之前，杰克带着老奥去了面粉贩子那里一趟。老奥长得太像警探，贩子们一看到他就跑，但下一秒 This just ain't your week. 没有家伙的时候，这家伙可以给他们提供家伙。这一次，杰克收走了枪支还有面粉，因为这东西对他们大有用处。与此同时，科多拉多州丹佛新时代老板的王牌杀手进入了一家整容医院，他除掉了和他8分像的整容医生，然后用整容医生的身份给自己办了张假护照。他要开始他的行动了，但杰克对此一无所知。他们来到波士顿换上新装，并让大漂亮去接近拉沃伊手下。大漂亮成功搭上了拉沃伊手下，还怂恿对方碰了面粉。于是这时杰克的朋友就闪亮登场了。杰克朋友现在在做警探，他把拉沃伊手下带回局里，而杰克他们则伪装成特工来找他问话。为了自己和大漂亮在车上嗨皮的事情不曝光，拉沃伊手下只能说出他知道的全部秘密。 Little Wing is just a code name. For what? For a new technology currently in development. Some incredible anti-missile software originally developed to protect commercial aircraft, but a certain aeronautics company approached us. Let me guess. New Age. That's right, New Age. They found the software could be tweaked. It could be used in missiles and not just against them. 新时代可以把它缩小，安装在便携式肩扛式的对空武器中。这个软件能让导弹击破所有已知的一切对抗措施。这样的东西如果用在商用飞机上，后果不堪设想。可拉沃伊手下却觉得这不是什么大事。他说技术都掌握在他们手里，还说新时代有2个基地，一个是在纽约，一个是在丹佛。得到了自己想要的信息后，杰克他们立马离开现场。杰克打算兵分2路，大漂亮和黑妹去丹佛，他和老奥则去华盛顿。他要去国土安全局找他朋友了解一些事情，但路上他们却被一波找死的机车党拦住了去路。不用说，这肯定是新时代老板请来的杀手。可就这点人，是不是有点太看不起杰克他们？解决完现场后，杰克用杀手的手机拨通了上一个联络号码，对面果然是新时代的老板。他发现杰克还活着，赶紧转变口风说要和杰克合作。他问杰克想要什么，杰克回答 I want to throw you out of a helicopter. 大漂亮和黑妹来到新时代位于丹佛的基地查探，他们伪装成政府工作人员，很顺利就得知了小翅膀肩扛式发射器被运去了哪里。 The whole lot just went out the door. All 650 of them. 但这批货没能成功被运走，司机在路上被人拦截，随着一枪爆头，这批小翅膀便落到了胡子男的手里。胡子男打开小翅膀车厢，这里面竟然藏着他的同伙，看来他们都是那群恐怖组织的人。在确定了小翅膀没有问题后，他们就给老大山炮打去了电话。胡子男和山炮约好在纽约见面，可惜胡子男刚把车牌换好，大漂亮和黑妹就追来了这里。他们还以为大漂亮和黑妹必死无疑，谁知他们竟然躲在后备箱诱敌深入。2人成功干翻这3人，只是那箱货早已被胡子男运走了。幸运的是，他们在胡子男车上找到了一份提货单，提货单上是斯旺签字授权送货的。斯旺也是杰克昔日的队友，谁知现在他竟然和新时代狼狈为奸。大家都觉得斯旺可能参加了害死其他队友的事情，可杰克怎么也不愿意相信。以前在部队时，斯旺曾经救过他的命，所以在没有得到更加确切的证据前，
他还是想要信任斯旺。第二天，杰克和议员拉沃伊见了一面，他以为拉沃伊和新时代是一伙人，却不料这拉沃伊只是想要利用新时代。The bottom line, the people who want this weaponry will never be allowed to have it. Because if anyone knew you were involved in the shady dealings that created Little Wing in the first place, you'd be indicted. Even the bad guys keep my hands clean. Washington would call that a win-win. 拉沃伊既然和新时代合伙，就知晓新时代背后有武装恐怖组织。不过这对他来说是小事，因为他要的只是小翅膀而已。而且杰克要替他队友报仇，那就势必要和新时代与恐怖组织为敌。只要杰克跟他合作，两人都能得到自己想要的。对于他的提议，杰克没有拒绝，毕竟小翅膀的危害性实在太大了，那种导弹可以摧毁一切。杰克可不想看到911事件再次出现。在弗朗茨葬礼上，杰克和大漂亮他们不停分析小翅膀去向，可让他们意想不到的是 Get down! I got you. What? Whoa! Get out of here! Go! Active shooters! Run! 这种时候竟还有人来搅局。杰克和队友们迅速摆好阵型，对面有狙击手，杰克负责吸引火力，其他人则赶紧上前找掩体。远攻不行，他们必须近斗。杰克决定拼一把，他让黑妹给他掩护。黑妹的枪法向来精湛，等到敌人一冒头，他就可以直接开枪，剩下那个不足为惧。在光头警探的帮助下，杰克很快就追上了对方。他逼杀手说出幕后买凶之人，他想过那人可能是新时代的老板或者是恐怖分子山炮，但他唯独没想到。 And who hired you? Some guy called Swan. 这一刻，杰克起了杀心，他让杀手带他去找斯旺，为防万一，他还让杀手先进去。在杀手离开后，黑妹逐渐分析出了事情的经过。斯旺退伍后进入了新时代工作，并发现了新时代和恐怖组织的勾当。他觉得这个能赚钱，就参与了进去。后来他和弗朗茨见面时，不慎透露了一些消息，弗朗茨起了疑心，便让其他几个队友一起调查，这才有了后面弗朗茨他们被丢下直升机的事情。 Hello? Anyone? 能炸毁那么大一栋建筑，用的一定是高熔点炸药。黑妹和大漂亮他们都怀疑这是斯旺干的，因为光头警探调查后告诉他们，拆弹小组那边发现了装有半线的爆炸装置残余，这说明安装炸弹的人是专家，而一般经历过军队训练的人都会这个。种种线索都在指向斯旺，但现在想要找到斯旺不是件容易的事。杰克准备从新时代工作人员那边下手，听说新时代的总监马洛在逃跑时把车弃在路边，他们便立马赶到现场查探。 Nothing in here, boss. It looks like she dumped this thing and took off. Maybe. If I were her, I'd hit the head and grab a snack first. 旁边就有一家超市，他们调查了超市监控，果然看到了马洛的身影。马洛带着他女儿来买了一些食物和饮料，还给他女儿买了一台任天堂游戏机。黑妹说，只要他知道马洛女儿的玩家名，就可以追踪到他们的设备和 IP 地址。于是他们火速赶到马洛家里，等待马洛女儿上线。这期间，杰克和大漂亮又幸福了一场。等到5个小时后，杰克结束战斗时，黑妹也等到马洛女儿上线。 几人顺藤摸瓜，很快就找到了马洛现在的地址。马洛住在她男友家里。杰克故意打开洒水器，把马洛男友引出去。等到对方上钩后，他就一把将其控制起来。随后，杰克用一个自制消音器吓怕破了男友狗胆。他乖乖按照杰克的吩咐把马洛骗过来。马洛一露头，大漂亮的枪口就对准了他的脑袋。这下他只能说出他知道的所有事情。I hired Swan. Jammed him onto Langston's security team. Why? Because the New Age's security team was incestuous. They were all former cops from the same precinct. So you trusted Swan? And I like to think that he trusted me too. That's why he came to me when he found something suspicious going on. Little Wing. How do you know about that? 杰克不仅知道小翅膀，还知道新时代老板和拉沃伊参议员合伙的事情。他要听的不是关于小翅膀的信息，而是斯旺在里面扮演的角色。马洛说斯旺是无辜的，他发现小翅膀有问题后，就联系了他以前的战友。可没多久，斯旺就失踪了，那些战友也接连惨死。听到这话，老奥顿时有了新的猜测，他怀疑斯旺被关在某个地方。新时代的老板想要让斯旺为小翅膀一事背黑锅。至于马洛，也是被推出来挡枪的。小翅膀项目里有600多个违规武器，这些东西足以制造 N 个911事件。新时代老板想用斯旺和马洛当替罪羊，而他自己则藏在背后坐收渔翁之利。 We're looking for someone who recently hijacked a truckload of Sam's. How complicated is it to install the Little Wing chips into them? He'd need his engineer to demonstrate, but after that, he'd be fine on his own. Be nice to know his engineer is. We'll find out soon enough. 杰克让马洛把新时代老板骗出来，马洛的女儿他会交给光头警探照看。众人埋伏在马洛周围，等待新时代老板出现。可他们没想到老板居然如此警觉，还没等靠近他就发现了异常。 Get her. That's Reacher, kill it! “
双方打得不可开交。偏偏这时黑妹收到消息说光头那边出事了，他们要过去帮光头。杰克只能留下来孤身应战，他一枪打爆新时代的车。等到老板和保镖们全部下来后，他就藏起来守株待兔。杰克逐一解决了这些保镖，然后才去找新时代老板。这家伙没了手下后简直不堪一击，杰克以为这把肯定稳了，却不料这家伙还有后招。直升机救援赶来了现场，对方火力太猛，杰克不得不躲起来暂避锋芒。新时代老板趁机逃走，杰克气得在原地猛开几十枪，却还是没能伤到对方一星半点。今晚可算是赔了夫人又折兵，老板没抓到，光头那边还受了重伤。光头为了保护马洛女儿被打中了心脏。等到黑妹他们赶来时，光头已经快要不行了。虽然他们手上有新时代的总监，但这人知道的消息有限，继续把他带着只会影响进度。于是杰克让大漂亮和老奥把总监和他孩子送去安全的地方，而他则去找黑警谈话。之前帮助他们的光头警探就是被这黑警害了。这个黑警和新时代狼狈为奸，不仅出卖杰克他们的位置，还把光头警探也牵扯了进去。杰克不想放过这种人，他让黑警自己去自首，可黑警的视线却看向了桌上的枪。You just used up your last bit of goodwill. We know the buyer, Mahmoud Mason Marino, or whatever the hell he calls himself, will soon come into possession of 650 shoulder-fired surface-to-air missiles, and that he's due to meet with Langston and a new age engineer to get the Little Wing software chips installed in the hardware. I need to know when and where that meeting's taking place. 黑警还想装傻，但杰克的耐心已然耗尽，于是黑警只能说出一个人名。他说这人知道杰克要的信息，但那人现在在医院住院。杰克得到了自己想要的消息后，也不再为难黑警。可惜黑警并不打算放过他。解决了黑警后，杰克和黑妹迅速来到医院，他们伪装成医护人员，很顺利就进入了黑警说的那个人的病房。他逼着人说出新时代老板和买家见面的时间和地点，见这人咬死不肯松口，他便准备送他一份大礼。What the hell? What are you doing? Hey, what? Do you know how a catheter works? There's a balloon inflated in your bladder holding it in place. If I fill the balloon port with air, it'll burst the balloon and tear your urethra apart like a piñata. 杰克的话成功吓尿了对方。当他注射到一半时，这人就把一切都交代了出来。新时代老板将在明天上午5点和买家见面，但具体地址他就不知道了，因为这是新时代的最高机密。得到了自己想要的消息，这人就没有留下来的必要了。杰克给他注射了一支针剂，将他伪装成车祸后栓死而死，随后便带着黑妹离开了病房。出来后，两人在楼道里看见了一个可疑的人。黑妹率先追上对方，紧接着杰克上前几个大逼斗将其打倒在地。不巧的是，这人运气不好，一下去就直接饮恨西北。杰克搜到了这人的手机，他打给上一个联系人，对方果然是新时代的老板。杰克告诉他，他的手下又死了一个，但老板不以为意。这段时间他派去的手下和杀手基本没有活着回来，他不在乎杰克杀他多少手下，反正他现在已经抓到了杰克的弱点。Your pals. What do you want? I got an R&D facility in Rockland County. You and your buddy surrender your weapon and stay under the watch of my men there until this is over. And then I'll let you all go alive. Says a guy who doesn't like loose ends. You know, this has gone way too far. And soon my associates and I will have $65 million, and we won't have a reason to kill you. 老板让杰克乖乖投降，等他和买家完成那笔6500万美元的交易后，他就会放走杰克和大漂亮等人。这件事情杰克处在弱势，他没有反驳的权利，只能接受，但这不代表他会束手就擒。挂断电话后，杰克联系了拉沃伊医院，他让拉沃伊给他2名海豹突击队员和1名游骑兵。晚上，杰克独自进入新时代老板的研发机构，而黑妹则在附近观察情况。在确认了大漂亮和老奥没有性命之忧后，杰克的下一步计划便要开始了。他虽然被捆住了双手，却还是能把新时代老板的手下们暴打一顿。毕竟这300斤的块头可不是摆设，要不是新时代老板不讲武德直接掏枪，杰克还能继续打下去。新时代老板逼杰克说出安全总监的位置，但杰克深知这是他们最后的底牌，所以无论如何也不肯说。 We both know you can't shoot me till you find her. She's your last loose end. Right. I can't shoot you. 2个队友都在富豪手里，杰克只能坐下来束手就擒。好在他不是一个人，黑妹悄悄埋伏在外面，看到这里有2个守卫，他便一枪一个将其爆头。随后他打电话给拉沃伊议员安排的支援人员，并让他们在3分钟内赶到现场。仓库内，新时代老板还在耍威风，他把杰克打得满脸是伤，想要以此逼问出安全总监的下落，但杰克始终不肯开口。他在等，
等新时代老板说出更多的消息，他还有个队友斯旺也在新时代老板手上。杰克想要知道他是生是死，谁知新时代老板竟从桌里拿出了一个眼球。See, I didn't need all of it, Frank. It's his fingerprint to get into the computer, sign off on some documents, and his iris to scan when he logged in and out of certain parts of the building. A pristine house. It looked like he took the money and ran, even leaving his poor dog behind. 斯旺果然是冤枉的，新时代老板早就将他杀掉了，并夺走了他的器官，将他伪造成幕后黑手。新时代老板想要利用小翅膀项目狂赚6000多万美元，任何挡他路的人都会被他清除。他让手下把大漂亮和老奥送上飞机。看到这一幕，杰克便知道他的时间不多了。他悄悄取下鞋底的钉子，把手铐给打开。与此同时，黑妹那边也开始行动。What the fuck is going on? 现场一片混乱，杰克躲在暗处收割敌人性命，并抢夺枪支，帮着解决现场所有人。新时代老板在混乱中逃上了直升机，但杰克并不准备就此放过他。杰克在直升机起飞前1秒抓住轮胎，他就这样跟着不断升高的直升机去往天上。可新时代老板对此一无所知，还在安排手下打开舱门，他要把大漂亮从这1万米高空上丢下去。但下一秒，杰克直接从底部爬了上来，他二话不说抡起拳头就是打。富豪还想拿枪，杰克的队友老奥直接来了个鲤鱼打挺。这个情况非常不妙，保镖疯狂攻击杰克，杰克在反击中不慎害得大漂亮滑了下去。虽然他拼命抓住了架子，可新时代老板却走过来对他拳打脚踢。杰克忍着疼痛不敢放手，好在大漂亮拼死挣开了手上的束缚。当新时代老板的保镖也走过来攻击杰克时，他们俩便开始了默契配合。危机解除了，新时代老板自然不足为惧，他想求杰克放了他。为了保命，他愿意说出买家的信息，但杰克已经不想给他活路了。他抓起新时代老板就丢了下去。几个队友的死法，他要让新时代老板也尝试一下。有直升机飞行员在，杰克他们想要知道买家信息简直易如反掌。他们让飞行员按照原计划继续飞行，很快便到达目的地，见到了山炮。山炮不仅是新时代老板的杀手，还是这场交易的中间人，他掌控着小翅膀交易的主导权。但杰克并不打算给他开口的机会。山炮在这里，买家和工程师自然也在附近。杰克他们假装放走工程师和买家，实际上却是要测试一下这小翅膀的威力。Wait for it. I guess Little Wing works. 可惜就在这时，身后响起上膛声。原来拉沃伊的手下在这里螳螂捕蝉。拉沃伊一边与杰克合作，一边安排他手下除掉杰克他们，这样他既能得到小翅膀，又没人知道他做过的事情。但他低估了杰克的智商，他不只有大块头，还有给自己留一手的习惯。他早就通知了安全局那边，不出意外的话，现在安全局的人也该到了。I think that's him now. Gotten him pretty close. 杰克把小翅膀留给了安全局的人，他则把现场的钱全部拿走了。不过他没有私吞，而是把这些钱分别给了死去队友的家属以及活着的队友们。